此刻受阅的空中梯队正从华北七个机场起飞，向预定空域集结。宽阔的东长安街上，铁流滚滚，马达轰鸣，铁阵巍巍，气势如虹。这一刻，整个天安门广场，整个北京，整个中国都在为之共鸣。30个装备方队将以崭新阵容接受检阅。99式坦克方队来自北京军区某机械化师红军团，从国庆35周年阅兵时的摩托化步兵方队，国庆50周年阅兵时的机械化步兵战车方队，到今天99式第3代主战坦克方队，这支部队武器装备的更新换代，正是我军现代化建设跨越式发展的生动缩影。96A 式坦克方队由北京军区某集团军装甲旅组成，前身是我军第一支坦克部队。当年开国大典上的工程号坦克就来自这支部队。今天工程号坦克早已走进博物馆，一支崭新的装甲劲旅驶过天安门广场。我陆军建设按照精干合成、灵敏多能的目标，在精兵之路上迈出新的步伐。是2栖突击车方队滚滚而来，这是一支参加过81南昌起义的英雄部队，也是我军历史上第一支2栖战车部队。以这支部队为代表，解放军陆军逐步换装新一代装备，力量结构不断优化，战斗力生成模式转变的步伐不断加快。我的履带步战车方队来自祖国南疆，主体是秋收起义烽火中诞生的红一团部队。该装备是我国自行研制的新一代陆军步战车，装载具有战场指挥、导航、定位功能的综合电子信息系统，是信息化条件下步兵作战的突击利器。大地某集团军步兵团编成的新型轮式步战车隆隆驶来，这种我军目前行驶的最快的轮式步战车，具有水陆2栖作战能力，整体系统达到了国际先进水平，代表了未来轮式步战车的主流发展方向。陆战队战车方队由海军某陆战旅编成，
零五系列两栖战车以其优越的机动性能、较强的攻击火力、良好的综合防护能力，使我海军陆战队主战装备进入世界先进行列。首次亮相的空降兵战车方队，以空降兵某军上甘岭特工八连为主组成。我军空降兵已经具备远程机动、重装空投、伞降机降相结合的作战能力，成为在关键时节、关键部位发挥关键作用的重要战略力量。八式武警装甲车方队首次在国庆阅兵中亮相，它由武警北京总队特战大队编成，该大队被中央军委命名为雪豹突击队。武警特战部队作为国家处突、反恐、维稳的突击力量，出色完成了处置突发事件、打击暴力犯罪、重大活动安全警卫等任务，赢得了广泛赞誉。这是一支由北京军区某集团军炮兵旅抽组而成的履带自行加榴炮方队，该旅是全军第一支成建制的炮兵部队，参加过历次国庆首都阅兵。这支部队的官兵见证了我军炮兵发展的轨迹。零七式履带自行榴弹炮方队来自战功卓著的北京军区某红军团。这种新型履带自行榴弹炮是我军重要的炮兵压制武器之一，集机、电、液和光学技术为一体，配备了先进的火控系统，火炮威力空前提高。轮式自行海榴炮方队由济南军区铁军某部编成。此次参加阅兵的新型轮式自行海榴炮，重量轻、速度快、信息化和自动化程度高，性能在国际上处于领先水平。100毫米轮式自行突击炮方队由济南军区某师炮兵团编成，该装备既能为步兵提供直接和机动的火力支援，也可以直接与坦克面对面作战，代表了新型突击支援武器和反坦克武器的发展方向。
首次公开亮相的300毫米新型远程火箭炮方队，来自南京军区某炮兵团。该型火箭炮射程远，威力大，发射速度快，填补了我军战术导弹和深管火炮之间的火力打击空白。反坦克导弹方队由南京军区某集团军炮兵旅组成，红箭9重型反坦克导弹武器系统既可以单兵携带，也可以安装在各种车辆和直升机上，属于世界一流的反坦克导弹武器系统。来自济南军区某集团军装甲团，该型武器防空作战样式灵活，实现了防空导弹和高炮的指挥控制系统无缝链接，可在强电磁干扰下完成信息搜集传输。7B 防空导弹方队来自南京军区某集团军防空团，该装备是我国自主研制生产的最新式野战防空导弹系统，具备全天候、低空和超低空的作战能力，被称为新一代的制空猎手。来自海军东海舰队的舰空导弹方队接受检阅，参阅的两种型号舰空导弹都是由我国自行设计制造的，它们均以新型大中型驱护舰为发射平台，其中一型担负着舰艇编队的区域防空任务，另外一型主要用于舰艇编队中近程区域防空和自卫反导作战，他们被称作水面舰艇的护身法宝。向右看！反舰导弹方队来自北海舰队某保障基地，此次授予方队展示的是舰舰导弹和空舰导弹两种型号。担负着打击敌大中型水面舰艇及编队、封锁海峡、指定海域和开辟航道等作战任务。加油！看！岸舰导弹方队由东海舰队某新型岸舰导弹团组成，此次受阅的岸舰导弹是我军最新型的机动式岸舰导弹，具备火力强、威力大、机动性能好、控制海域广等特点，能够对近海活动的敌大中型舰艇编队实施有效打击。受阅的12个空中梯队已在预定空域完成集结，正向天安门广场飞来。加油！
红九地空导弹方队以空军某师英雄营为主抽组而成，他们开创了世界防空史上首次用地空导弹击落飞机的记录。该武器系统是由我国自主研制，射程更远，能覆盖从低空到高空的全空域，并且可以同时攻击多个目标。首次公开亮相的红十二地空导弹方队来自空军地空导弹第一营，该装备采用双联装下挂式装填方式和先进的雷达制导体制，具有全天候、中高空、中远程的防空作战能力，是国土防空的中坚力量。方队由空军雷达兵某旅为主进行抽组。近年来，我军加快了远程三坐标雷达、特种体制雷达、空击雷达等新型预警装备的研发和列装，初步形成了以陆基雷达为主体、以空击雷达为骨干、以特种探测手段为补充的多体制、多平台、多频段预警网。预警装备建设实现了跨越式发展。接受检阅的通信兵方队由总参谋通信团组建。近年来，我军加强信息基础设施和新型指挥信息系统建设，形成以光缆、卫星、短波通信为支撑，及传输、处理、服务、防护为一体，多维覆盖、安全可靠的信息保障体系，为实现一体化联合作战奠定了坚实基础。无人机方队由总参无人机总站为主编成，随着战争形态和作战样式的不断演变，空中无人作战平台在未来战争中的地位作用更加重要。近几年，我军无人机部队加快发展，构成了多机型、多航程、多用途的力量体系，遂行多样化军事任务，增添了新的作战手段。首次受阅的后勤装备方队由北京军区某装甲师组建，野战手术车、净水车、主食加工车、加油站车和重型站台车等一个个信息化的后勤装备展示着强大的保障能力，我军后勤建设实现了跨越式发展。兵装备方队以宏大气势、强大的阵容向国庆献礼。东十五乙常规导弹方队又被誉为常规导弹第一旅的二炮某旅编成。第二炮兵战略地位重要，使命任务特殊，经过几十年的建设，已成为一支具有双重威慑和双重打击能力的整体作战力量。东十一甲常规导弹方队来自第二炮兵某旅。常规导弹能够全天候、全方位对多种类目标实施精确打击，
常规导弹部队作为中远程打击的精兵劲旅，多次遂行重大军事任务，不断在各种复杂环境下摔打磨练，努力提高打赢未来信息化战争的能力。巡航导弹来自第二炮兵某旅，陆基巡航导弹航程远、精度高，能够低空飞行、隐蔽突防、连续突击，是对敌实施中远程精确打击的杀手锏。它的出现填补了我军中远程精确打击力量的空白，使战略导弹部队的打击样式和作战能力有了新的飞跃和突破。常见奇峰壁立，东二十一丙常规导弹方队首次亮相接受检阅。近年来，第二炮兵加快建设发展步伐，多种新型导弹武器陆续装备部队，形成了型号配套、射程衔接、打击效能多样的作战力量体系，已成为打赢信息化条件下局部战争的拳头部队。长鹰在手，赶赴苍龙，东三十一甲核导弹方队接受检阅。战略核力量是共和国国防实力的重要标志，随着我军战略武器装备的发展，遏制战争危机、维护世界和平的能力不断增强。中国始终奉行不首先使用核武器的政策，坚持自卫防御的核战略，不与任何国家进行核军备竞赛。中国作为一个负责任的大国，一定能为世界的和平与发展贡献自己的力量。此时此刻，华夏子孙都在凝望，五洲四海都在瞩目，凝望一个大国空军的风采，瞩目一个伟大民族的腾飞。气势磅礴的空中梯队呼啸而至。率先飞过天安门广场上空的是多机编队的领队机梯队，带队长机是空警2000预警机，担任护卫任务的是被誉为空中仪仗队的81飞行表演队。这是我军空中预警机首次公开亮相，它凝聚了几代人的梦想与追求，汇集了国家和军队信息化建设的核心技术，在发展信息化武器装备和打赢信息化战争中身处特殊地位。空警200预警机梯队由2架空警200预警机和6架歼11战机编成。空警200预警机是我国自主研发的信息化主战装备，大大提高了低空远程探测能力，增加了空中作战指挥控制手段，大幅提升了空军的信息化水平和体系作战能力。
由九架国产轰六 H 大型轰炸机组成的梯队，来自蓝空航空兵某师。这是轰六 H 飞机第三次在国庆阅兵中飞过天安门。该型飞机具备了全空域到达、全天候作战、高精度打击的作战能力，成为我对敌实施远程打击的重要力量。加兽游击梯队由两架轰油六空中加油机、四架新型歼击机编成，现代空中加油给空军作战力量运用带来革命性变化。我空军已突破战鹰高空书写瓶颈，使部队远程机动作战能力明显提高。海舰队航空兵某团十五架歼轰七 A 组成的五机编队疾飞而过，该机型的火控、雷达、电子等系统实现了由模拟化向数字化的转变，具备了对地海攻击和歼击护航能力，可执行远程截击和对敌大中型水面舰艇实施攻击等任务。由十六架歼八 F 飞机编成的歼击机梯队呼啸凌空，新型歼八飞机加装了先进的雷达、空中加油系统、全球卫星定位组合导航系统、火控计算机等高科技设备，具备全天候拦截攻击和对地攻击能力。十五架歼十战机组成三个先行编队，首次飞过天安门上空。歼十拥有良好的中低空机动作战能力和较强的拦截超音速作战及对地攻击能力，配备先进的自保护电子系统。它的研制成功并装备部队形成战斗力，使我国战斗机研制水平跨入世界先进的行列，标志着我国航空工业研制能力和武器装备实现了里程碑式的跨越。十二架国产新型歼十一战机编成三个右梯队型，利剑般飞越天安门上空。这种首度公开亮相的国产第三代重型多用途战斗机，具有良好的气动外形、极佳的空中机动能力和强大的中远距打击能力，能够在极为恶劣的气象条件下全天候作战。由十架直八直升机编成的直八梯队分两个先行编队飞来，飞在前面的五架直升机来自空军航空兵某搜救团，该团是一支专门执行海上、峡谷、丛林等搜索营救任务的特种航空兵部队，紧随其后的是空降兵某部直升机大队的五架直升机，担负着空中警戒巡逻、输送人员、物资空降急降、反恐维稳、对空地目标实施拦截打击等任务。现在飞来的是直九侦察直升机梯队，来自总参陆航某团的三架战鹰飞在最前列，中间是南京军区某陆航团的十架战鹰，最后压阵的是我军最年轻的陆航团济南军区某陆航团，这老中青三代构成了中国陆军航空兵发展壮大的生动缩影。
由十八架直九武装直升机编成的梯队，来自北京军区某陆航团。新型武装直升机的列装，标志着我陆航部队已成功转型。经过23年的风雨历程，我陆航部队不断发展壮大。直升机家族由单一机型发展为种类配套、结构合理的多机型，为我陆军转型插上了腾飞的翅膀。诗意写满蓝天，浪漫劲舞苍穹。由我国首批歼击机女飞行员驾驶15架教八飞机组成的3个楔形编队首次集体亮相。我军女歼击机飞行员的横空出世，使我国成为世界上为数不多拥有歼击机女飞行员的国家之一。巾帼铁骑在首都云天书写出的壮美航迹，必将成为他们不断突破飞行禁区、铸造辉煌的新起点。